彼岸花开开彼岸，花开叶落永不现。因果注定一生死，三生石上前生缘。相思之苦，奈何桥上，一世情缘，三生泪断。没有人记得要陪我穿越千年的轮回和沧桑。花开无叶，叶生无花，谁也不是谁的曼珠沙华。曾经很爱爱到死心塌地，最后很伤伤到遍体鳞伤。我会大声的笑，却不敢大声的哭。如果爱你可以让你幸福，那么我就爱你；如果不爱你可以让你幸福，那么我就只是喜欢你。每天早晨醒来，看见你和阳光都在，那就是我想要的未来。等到风景看透，请你们也还在一起看细水长流。在孤单中绝望，在绝望中悲伤，然后继续不停地想念你。那墙角风化的诗句，终究敌不过岁月的侵蚀。他说，有些人终究会天长地久。我们一直在寻觅寻觅那个我们都有的结局。夏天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我不记得了，就像同样不知道你会在哪天与我完全告别一样。不能在一起就不能在一起吧，也许一辈子也莫那么长。我终生的等候换不来你刹那的凝眸。还记得是谁先说谁永远爱我，以前的一句话是我们以后的伤。不是不爱了，只是不敢继续了，仍旧不习惯缺少你的日子，想拼了命的忘了。